抖了。为了带给观众最新的讯息，电视台的新闻经常都会有现场即时连线。大陆湖南一个记者进行地铁开通的现场连线，可能呢是沟通不良，镜头带到他，他却在地铁上面讲手机。等他反应过来要开始连线，列车却开动，把他也一起带走了。接下来告诉大家一个最新的交通信息。长沙地铁二号线某段落开通，湖南经视新闻直播，主播说的口沫横飞，但真的要进现场连线记者时却……下面我们来连线在地铁西延线体验的记者周阳，来介绍一下最新的情况。周阳你好。你咋不进去啊你？是不是三十？周阳还在地铁上，我们可以看到。他说他没连线的呢，还是打电话呢？镜头到你了好吗？这位记者先生还在地铁上拿着手机，真的好尴尬，赶快开始讲吧。那我现在其实已经到了我们这个西延线的这个列车上，可以看到已经开走了，这个时间的一个变化。话还没说完，记者已经随着地铁飞走了。想必主播和导播都是脸上三条线，不过现场连线状况多，有时记者是想秀一下，没想到却当众出糗。这位外国记者想学受访者来个空中劈腿，没想到裤子却被撕裂，当场春光外泄。还有连线时如果内急更尴尬。受访者讲到一半，美美的西班牙女主播却实在憋不住了，顾不得还在镜头前，只好抱着肚子赶快跑厕所。而且现场直播无法剪掉，真的是糗到极点。独家消息看到